大家好，我是小潘。冰箱的菜吃完了，等下去老乡那里看一下，买点菜。上次看他那里南瓜苗长得亮拉拉的，也不知道他卖不卖。现在准备骑着我的小电驴去看一下。刚问了一下老乡说，很多菜要过2天才可以采摘。我现在去摘一点南瓜苗。大姐说下雨菜又被淹死了，现在菜比较少。6块钱嘛。哦，一起6块是吗？好的，谢谢哦。回去喽，这一袋大姐收了我6块，很实惠哦。哎呦我的妈！